你们有没有这样一只猫猫？它不爱被摸，也不爱被抱。我的手一过去，猫猫表示玩具了哈。它自从被我爸救回家，就爱自己一个人玩，也不喜欢其他的猫。它特别喜欢一个人睡，谁也不搭理。我也曾疑惑，是不是我哪里做的不好呢？但看它每天除了不爱被摸被抱，不爱跟其他猫玩之外，它自己待着也挺好的。它用自己喜欢的方式陪着我，我也明白了爱它，并不是要它符合我的想象去生活，而是让它以它舒服的方式去享受这个世界。它就这样健康平安活泼的，我们好好的陪伴在彼此身边就好。你也有这种性格的猫猫吗？ Tail swing